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财经急诊室。今天请来华信投顾鼎泰哥，鼎泰哥你好。一迪你好，全国投资们大家好。鸿海在 MSCI 台湾指数获得调升，是不是鸿海的长线买点在线呢？那投资人可以选择哪一些瓶盖股？好，那鸿海当然就是一迪所说的就是瓶盖股的意思，那鸿海当然就今年以来是这样，鸿海到这个时间点啊，它大家整个市场上都在看它那个工业互联网的 IPO。是。那本来应该是这个，因为这个快月底了啦，应该是这几天吧，因为这个正确的时间我们不知道，因为这个知道就有点像内线了对。我应该在我们现在讲说鸿海的这个富士康如果在中国大陆 IPO， 按照以往的惯性都有七只涨停板。是。甚至有十只甚至更多，但我很怀疑啦，我认为因为毕竟啊这个涨不涨停板的跟那个 IPO 怎么跟它的股本有关系，那这个富士康的股本毕竟很大，你说我认为涨个两三根应该有啦，你说要七根我觉得难度高，可能性不大。对对对对对，可是我还强调它既然能够就算几只涨停板都没有关系，表示说鸿海的这个动作是对的。是。那当然我说什么叫天时地利人和。你一定要，鸿海本身大家众所周知就是瓶盖股，它是瓶盖的代工。就是鸿海为什么这几年一直扩大到甚至说它要做半导体，它之前要买东芝的原因就是它想要做半导体。是。因为我们说在这个鸿海是标准的叫做电子零组件。我们帮人家电子零组件的代工的这个毛利都很低。是。你想看嘛，家庭代工无？欧巴桑啊，你厝诶做诶，大家组装要人家来修，人家送原料来，啊，再过来修回去安尼吼。你无像还在做一个呀吼，弄一杠两杠呀。对。都毛利都很低嘛，一毛两毛，就看他做了多少件这样子哦。我是家庭代工嘛哦，这个以前在我们的这个70年代在台湾是蛮流行的，叫做家庭级工厂。就家庭代工，家庭代工的意思。那因为他不用到工厂去嘛，直接把货送到你家就一直组装，一直组装，对对对。那我们因为鸿海它是属于电子零组件，电子零组件本来毛利就不高，一般来讲叫什么保三总队啊、保四总队、保五啊、保三、保四、保五，那就是说保那个毛利大概5%而已。你看那个台积电啊，你看那个台积电的这个毛利都接近40%。是。你要赚，对，你卖10块可以赚多少？赚40块，赚4块钱。啊，那有一些像这个大力光有没有？毛利高达60%，接近70%，你卖10块可以赚7块，是，你看好不好？对不对？啊，鸿海那个啊，你卖10块啊，赚不到1块，因为那个低于10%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为什么我说鸿海一直在从电动车机械人啊，他就希望把整个毛利弄高。那你在台湾的一个盲点就是台湾的本益比会比较低啊，是，给的本益比比较低啊，你在中国大陆 IPO 给的本益比会比较高。所以他当然就是因为这样子的话，鸿海有可能在这个工业互联网在入 IPO 的时候，鸿海就重回到台湾的首富了。是。那我们讲的就是瓶盖股，那我们就瓶盖股就要看苹果，这大家的尝试嘛。你看这个议题你也看到苹果啊，虽然最近没有在创新高，不过苹果基本上它还是在历史高点附近。是。它你看它这刚刚你从这个图表上它涨了一段，这一段在台北股市没有多大反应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再看鸿海，你看鸿海有反应多少？没有啊，没有反应多少。那这个鸿海只能期待它 IPO 这个能不能大幅的反应。IPO 之后股价会不会就跳到100块了？有机会，我认为有机会啊。所以你投资人机会大概几成？如果你是100块的话，从低档上来了也有2-3成哦。是，你要做赚鸿海赚2-3成哈，你真的要回去烧香拜佛了，因为它很了不起的，很了不起的哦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看哦，那玉金光就不一样啦。你看玉金光，你看就有跟上那个苹果那个的味道。为什么要提到玉金光？我们现在有时候不太提大力光，因为大力光现在又是苹果，又是三星对的概念股。可是我们一定要提玉金光，玉金光是很纯的。它是有做苹果的，是，所以苹果的概念股，所以玉金光涨上来，大家看到了啊。我们再看下一档哦，那么阳明光哦，这个又搭上什么？又是瓶盖股，又搭上什么？无人商店啊，那个里面那个镜头啊，刷脸啊，人脸辨识啊，3D 感测啊，这所以它最近很强，其实它也没赚多少，它不过第一季转亏为盈而已。股价大概也有这个快要100块了，你看这个也是有点扯了啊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股市看的是题材了哈。好，我认为瓶盖股当中啊，大家反而要注意。铜箔基板这一块，我们来看下一档哦，嘉联益。
我所谓的我要跟大家讲说，大家在讲这个嘉联益这种通膨基板的时候，我上礼拜记得拿一张图表是韩国的。对，我大家想一下嘛，一婷你也知道，手机卖的最好是谁？苹果。对，第二个呢？三星。是，所以这个嘉联益这个是属于苹这所谓的手机的概念股，它跟盛高啦、矽晶圆那个又截然不同。矽晶圆看的是日本股市，对。但是这个，因为日本，你印象中手机是哪一个？大概Sony而已啦。好像没什么在做手机的感觉，但日本在半导体这一块，因为你看那个鸿海都要并希望能够买下东芝啊，那都是半导体。可是如果撇开半导体之外，你如果要讲到苹果，就要讲到三星，就要讲到智慧型 smartphone 这一块的概念股。你看这个叫嘉联益，那嘉联益每天涨，每次涨上来有没有？我们再来看看下一档，这个就会动。因为它是供应它的原料的哦，这个供应它，我认为它今天也稍微开始在动了。大家注意哦，因为相关的概念股已经创新高了，这个距离新高至少都还有三成，是还有三成的空间。所以我认为达曼是做聚西亚安的这个叫做 PI 的概念股哦。实际上这个大盘走到这里的话，我觉得大家不用太担心，因为如果我们下这个礼拜有空，我们把那个什么叫奢侈品指数，好，奢侈品指数给大家看。这边指数已经写下了这个历史高点了，它重要领先国际股市多头两个月，所以这两个月目前看来应该很安全。应该老师就明天看一下奢侈品指数。好，如果我们就来看明天看奢侈品指数好了。好，就这样顺便跟大家提到一下哦。好，那不管怎么样，我认为瓶盖股当中的话，你要注意软板这一块哦，嘉联益也好，或者汉尼博也好，那最好是达曼啊。另外可以注意一下这个二线光学，因为它也是苹果概念股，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好，谢谢鼎泰哥的分析，也别忘了加入鼎泰哥的 LINE@ 财经急诊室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